自2024年12月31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互人得利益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，罗马书15章14、19、16章27节。我的兄弟姊妹，我家己确信，恁非常良善，充满逐款的知识，搁会晓互相可劝。毋过，我好胆写即张批互恁，甲恁提醒几点，因为上帝有赐我特别的恩典，通伫外邦人的中间服侍基督耶稣，做祭司宣讲上帝的福音，通互外邦人诚做圣神所圣化、上帝接纳的祭物。所以，因为基督耶稣的缘故，我看服侍上帝最荣光。我毋敢讲别项代志，只有要讲一项，就是基督通过我的言语甲行为，用新约技术的能力，甲上帝的神的能力，互外邦人顺服上帝。所以对耶路撒冷周围，一直到伊利里古地区，我逐所在去宣扬基督的福音。我决意无要伫已经听到基督的名的所在传福音，则袂伫别人的地基顶起厝。照圣经所记载，毋捌听见伊的代志的人会看见，毋捌听见伊的人会明白。我有真侪遍拄着阻挡，袂当去恁遐。毋过，呾伫遮个地区无别个所在通去，搁几若年来，我一直伫仰望，会当去恁遐。即便要去西班牙的路中，我仰望会经过恁遐去看恁，先甲恁有一段时间欢喜的交陪，然后才互恁甲我送行继续去西班牙。毋过我现在着先去耶路撒冷供给遐个信徒的需要，因为马其顿甲阿盖亚的教会欢喜献一笔钱，帮助耶路撒冷一寡散车的信徒。这是因欢喜做，其实嘛是因所欠的债。既然犹太信徒有甲外邦人分享属灵的福气，外邦的信徒应该伫物质上帮助因。听候我这项代志做好势，将全部的这笔钱交互因了后，才经过恁遐去西班牙。我知我去恁遐的时，嘛会将基督丰富的恩典带去互恁。兄弟姊妹，通过咱的主耶稣基督甲圣神所赐的疼心，我请恁尽力甲我做伙为着我祈求上帝，互我免受着犹太毋信的人的陷害，搁互我伫耶路撒冷办理供给的代志，会得到信徒接纳。安尼，我就通欢欢喜喜照上帝的旨意去恁遐，甲恁做伙重新得到快乐。愿赐平安的上帝甲恁大家同在，阿们。我对恁推荐咱的姊妹菲比，伊是建吉利教会的执事，请恁因为主的缘故，照信徒的本分，甲伊接待。伊有甚物需要，请恁甲伊帮赞。伊一直热心帮赞真侪人，包含我本身。请替我甲毕基拉甲阿古拉请安，因甲我是伫基督耶稣内面的同工。因捌为着我冒性命的危险，毋但我，连所有外邦的教会嘛拢要甲因感谢，嘛甲伫因兜伫聚会的教会请安，请替我请安我所听的以拜尼土，伊是亚细亚头一个归信基督的人，嘛请安为着恁受真侪劳苦的玛利亚，搁甲我的亲族
甲我做伙关家的安德尼古甲尤尼亚请安，因伫使徒中是有名望的人，比我较大声归信基督。请替我请安，主来我所听的安别利。请安伫基督内面的同工尼巴鲁，甲我所听的士大古。请安伫基督经过考验的阿比利，甲阿里多布家内的人请安。甲我的亲族希罗天请安，甲那基素家内信主的人请安。请替我请安，为着主受真侪劳苦的土菲那甲土富萨，甲所听的比色请安。伊捌为着主劳苦工作。请安伫主受竞选的老夫甲伊的老母，伊的老母嘛是我的老母。甲阿顺基土、弗利干、希米、巴罗巴、希玛以及甲因做伙的兄弟姊妹请安。甲费罗罗古、甲尤利亚、尼利亚、甲伊的姊妹、甲奥林巴以及甲因做伙的正信徒请安。恁着亲切互相请安。基督的正教会拢甲恁请安。兄弟姊妹，我苦劝恁，着小心提防遐个制造分裂，互恁犯罪，违背恁所领受的教示遐个人。因为即款人毋是做仆人伫服侍咱的主基督，是咧顾家己的腹肚，用花言巧语诱惑老实人的心。因为恁的顺服，众人已经拢知，所以我为着恁欢喜。我爱恁对好事着巧，对歹事着戆。赐平安的上帝，真紧就会将撒旦打碎，互伊屈服伫恁骹下。愿咱的主耶稣的恩惠甲恁同在。我的同工提摩太以及我的亲族路求、耶孙、索西巴德，甲恁请安。我得提就是即张批的代笔人，伫主内甲恁请安。接替我甲全教会的加油，甲恁请安。即个城的过继长以拉多甲咱的兄弟国土嘛甲恁请安。话草本有24，愿咱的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甲恁大家同在。阿们。愿荣光归乎上帝，伊会照我所传的福音，就是所宣扬的耶稣基督来坚固恁的信心。这个福音是万古以来所蕴捌的奥妙，但已经照应我上帝的命令，通过正先知一切显明出来，要互万民知，通信来顺探。愿荣光通过耶稣基督归伫独一全智的上帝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互人得利益。日治时代，政府就伫学校传述吴凤的故事，甲清国时期担任通事的吴凤塑造做英雄，利用吴凤牺牲家己来激读原住民出草习俗的故事，当作安武教化的工具。第一次世界大战，日本战败退出台湾，国民政府接管台湾了后，为了管理方便，搁做政治宣传，继续沿用吴凤的故事，总是吴凤神话却充满对原住民族的贬义，严重将原住民污名化。1988年12月31日，一阵城乡宣教运动 URM 的学员玉山实验学生出伫信仰反省和做作部落青年做伙，甲象征富贵意识的吴凤铜像拆毁。
这件事件引发社会关注，搁促使教育部伫过两年甲5项故事对教科书内面删除，5项乡也改名做阿里山乡。表面会好，毋是好，带来的可能搁较侪的伤害。罗法师15章讲到会好是真正为人带来利益的好。保罗伫遮提醒，信心坚强的人应该帮赞信心软弱的人，分担因的重担，无求满足家己。每一个人爱为其他信徒的利益设想，来建立共同的信心生活。保罗用基督做模样，教导信心坚强的人爱帮赞信心软弱的。社会一般的做法却无共，用花东开发矿场做例，地方政府结合财团大肆开发，美其名是创造就业机会，造福族人，实际上是剥削弱势的原住民族，互族人承担土地被破坏的后果。面对大自然反扑的恐惧，耶稣基督来到世上的目的，是要来坚固咱的信心。伊降世做人，将美好的信息传予咱，一来是要承担世间人的罪，互咱得到拯救。主耶稣伫世间传福音3年外，伊并无求家己的利益，反倒转为着咱承担所有的罪责，透过十字架顶的舍己，带来救恩，互咱因着信，会当借着忍耐和圣经所予咱的鼓励，得到希望。保罗讲，咱着追求善，这个善是互人得到益处，也互人通和咱同款领受伫圣神内面的自由，拥有平安喜乐的生命。保罗所传的福音就是关系耶稣基督的信息，启示自古以来稳藏的奥秘，也就是上帝的救赎恩典。主耶稣伫客西马尼园安尼祈祷：我的爸啊，若会当，求你互我免啉这个杯，毋过毋是照我的意思，是照你的旨意实现。耶稣无求满足家己，反倒是愿意顺服上帝伫生命中的计划，为世间人带来救恩。保罗讲，基督并无求满足家己，是求更较侪人的利益。这实在是咱爱学习的模样。当咱领受伫基督内面的各样好处的时，更较爱学习彼此接纳，伫所行的一切代志顶面，互人得到好处，搁将一切荣耀归予上帝。咱也需要彼此陪伴，安尼伫信仰的道路就袂孤单。日想，我要安怎将信仰落实伫生活中，才当互人得到好处？我安怎将信仰落实伫生活中，才当互人得到好处？咱来祈祷。主啊，感谢你提醒我爱追求善，互人得到益处。求你帮助我，会当伫生活中行善、见证、荣耀你的名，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